320万确诊是政府说他确诊，或他自己报他确诊了。好，但是有40%的黑数，很多哎。对不起，2至3成的黑数，40%的确诊，2至3成的黑数，加起来就差不多70%人染疫，所以台湾染疫的不少啊。你2300人有70%的。投资 App 在民众下载之后，会要求民众带着现金到指定门市购买泰达币。事后尽管民众从 App 中的冷钱包看得到泰达币真的存入。
刚收到后，感觉还不错。OK，试试看吧。嗯。
见个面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因为看起来他是有可能会来的。为什么他会来？不，他因